大家好，我是台南市长黄伟哲，今天我要来开箱是我的，不是，是振兴三倍券，台南好礼月月抽，第二栋抽奖的房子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今天我们天堂过着拍片的方式，介绍着台南消费登录好礼的月月抽的活动，要来加码第二间厝，而这间厝的位在新市区，新点点之外，再来加装潢加冷气。透过着市场影片，当看到这间厝时也袂歹，有两间房间，一次个大约是500,000，伊来到台南消费顶的发票，就当有机会来抽到。市场表示讲，送厝佮送冷气，省下着500,000的家具装潢费用，发票顶了真正是唔通甲放袂记。价值是500,000以上。哇哦！第二户房子，第二户房子是洛泰建设的新市复兴路105号，房子也是500,000以上，而且还附装潢。心动不如马上行动，各位好朋友们，赶快手刀式登录你的发票，一起房子抽起来，抽起来，抽起来！伊前有经发局来表示讲，发票登录总金额已经逼近到60亿，超过了320万外张的发票登录无得奖的这个号码，会当累积到1月5号来抽奖，只要登录的人有机会。南天新闻综合报道。